父母过了50岁，咳嗽反反复复，这个便宜的小药片可要记好。父母年纪大了，现在换季降温，一吹冷风就容易感冒咳嗽，嗓子干痒，经常一咳就是半个月，药店买来一堆药还是反反复复，这可能是感冒等病毒导致呼吸道黏膜充血、水肿，发生微小的破裂，气道的敏感性显著增加。当受到冷空气、烟雾或者灰尘等微小的刺激时，都可能引起剧烈的咳嗽反应。这个时候可以用中成药止咳宝片来止咳，不管是外感风寒引起的咳嗽不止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导致的早上咳晚上咳，都可以用它来止咳。它由3大名方化裁而来，是家庭常备的止咳药，由紫菀、橘红、五味子等中药材组成，能够宣肺祛痰、止咳平喘。像平时咳声重、咳得喘不上来气儿，或者咳出来的痰都是白痰、清痰，都可以用它来止咳祛痰。我讲明白了吗？